我是1月14号提的车，提了车之后，我1月16、17号就跟他反馈了空调的问题了，就是空调声音有异响。张先生发动车子，让记者坐到副驾驶座感受他说的异响。会不会开起来的时候更响一点？开起来可能有胎噪啊。拍照，但是我也能听到这个声音，但是我是觉得停下来的时候，它是声音更大的。这个声音你认为是噪音？对。张先生说的空调异响，记者感觉不是特别明显，听到的主要是发动机的声音。张先生介绍，此前在空调发出明显异响时，他用手机拍了下来，当着杭州滨江保时捷中心2位经理的面，他播放了这段视频和录音。张先生提供的这段视频中，异响确实比较明显。2个话筒，它对牢的那种，有那种滋音。对。杭州滨江保时捷中心的杨经理介绍，此前张先生把车子开到店里来做过初步检查，但没有发现空调有异常情况。厂方的意思就是说，如果说觉得客户觉得比较在意这个声音的，那建议我们把那个就是仪表台下面就拆开来看一下它，有一个个部件试一下它。这个是新车啊，是吧？那你如果说要拆，那要怎么拆？拆哪些？你要把罗列出来，对吧？对吧？那我130多万买的车，那总不可能说，哎，你们把它拆个前面全拆了，然后修好给我，那我开起来全是噪音，怎么办？里面？那我觉得，反正先跟客人聊一下，看客人是不是同意，就是再进一步再检查一下。经过协商，张先生同意对方进行进一步的检查，先确定问题的原因再说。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